我们幸福达人的单元当中啊，每一次都会尽量的找到一些非常具有设计感或非常有味道的空间给大家。像今天呢，我们要介绍给各位的就是一个非常具有日本京都风味的居酒屋，它让你不用飞到日本京都，可是却有在那里用餐的感受哦。我想啊，今天呢，羚羊设计师带我们来到这个地方，其实你真的不用到国外，不用到日本去，你还是可以感受到那种很道地在日本用餐的那种氛围。是的。今天呢，在这边呢，跟各位观众朋友介绍的呢，是一个非常有京都风味的一个日本的餐厅料理的一个餐厅。那它当中的料理呢，大家一定很好奇。对，它的料理呢，大概分为3种啊。那一种就是呷哺呷哺啊，那其实在国内大家都蛮熟悉的。那一种是烧肉，那还有一种是炉端烧。炉端烧是。前面2个我知道，炉端烧是在台湾我们比较少见，那就是它这家餐厅的特色。那所谓炉端烧呢，那就是他们师傅呢在现场啊，在客户的面前呢，在就这样做一个烧烤的一个动作。所以他现场料理，我是可以围着炉子看到他动作的，是的，对不对？是的，是的。哇，那样子期待跟用餐起来的氛围应该会更好哦。对，非常不一样。好，那其实我走进这间餐厅，我感觉它就是非常浓厚的那种日式京都的味道，因为它在我眼睛所看到跟我身上所感觉到的氛围都营造浓厚的日本京都味道。是的。其实我知道这是请到日本的空间大师来规划的。对对对，他这个请了日本的设计师呢，来做一个我们他京都的一个风味的一个餐厅。那他运用的材料呢就非常的道地，它有日本石，那还有日本的和纸。然后还有一个原木的搭配。最重要的一点呢，它是利用了很多的一个我们在绿建材常用的一个硅藻土的部分。OK， 硅藻土，最近我们的观众朋友大概已经听到1、2次像这样的建材了。对对对 ，OK， 因为它是类似是一个会呼吸的一个材料。那在这种所谓的日式的烧肉刷刷锅店这一种呢，那其实我们烧肉通常味道会蛮重。所以在这种会呼吸的材料之间呢，那用硅藻土，那我们还可以吸附它的一些味道。所以这个材料运用的非常好。所以我们其实居家空间，如果你非常重视绿建筑跟环保，我们也可以用这种建材，对不对？其实从餐厅的入口开始，我就觉得忍不住想要来点美酒配佳肴了。是的，在入口的地方呢，它有一个日本的 sake 的一个酿酒桶，都非常原汁原味的一个酿酒桶。好，那整个这样子走进来，这条长廊看起来它的视觉效果真的很好很像走在那种京都的旧街道上。对，那在这里走道呢，它其实这设计的非常好它走道的一个端景这样的一个入口这样的设计呢，它刚好帮在这个餐厅里面呢，它的用餐区它就可以把它一分为2。那在走道进来之后，在右手边的部分呢，就属于它的刷刷锅区了。那在它左手边的部分呢，它有它的炉端烧，我们刚刚讲的炉端烧的一个区块。那还有一个所谓它烧肉的一个区块。那在这走道上呢，它怎么样营造这气氛呢？它在这个地板这边，我们大家可以看得到它做了42个灯柱。它的灯柱呢，它的底座就是我们刚刚讲用了日本石的一个方式去做底座，然后它每一个灯柱呢是用亚克力去把它雕塑出来的一个效果。那在这个走廊道的一个天花板部分呢，因为我们在商业空间里面常常遇到的问题就是楼板会比较低。那比较低的情况之下，我都可以摸得到。对对，在楼板比较低的情况之下呢，那我们要去伸展这个空间呢，所以我们通常都用镜面的效果去做一个处理，所以它这个做得也非常的好。其实这边的光源呢，就是很有层次感，对。然后其实它没有很明亮，然后隐隐约约用镜面去反射，反正让我觉得屋高还不错，还蛮跳高的。是的，是的，这真的是一个很不错的手法对，那到最后我们看到走到的端景的部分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其实用了一个非常。应该算我们现在比较高科技的方式，它就用投影的方式，那把京都它可能原汁原味的一个所谓流水或者它的风景把它呈现出来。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有提到在这个非常具有日式京都风味的餐厅里面，你可以吃呷哺呷哺，你可以吃烧肉，你也可以吃炉端烧。不过要让空间有所区隔，每个用不一样料理的人，必须要有一点这个个人的空间嘛。对。所以我们刚刚有提到了，我们一进来的时候呢，它是利用走道的方式，先去把用餐区做区隔。但实际上呢，它还是要再做一些所谓的隔间的一个动作。那我们可以现在介绍一下呢，在左手边的时候，我们进来，它做了一个精品酒柜的方式。那它精品酒柜它用的是一个不锈钢的一个骨架。那再加上我们透明的玻璃。
好，那在它最底部的时候呢，它打了一个所谓的间接灯光。啊，那这个我们在这个当做一个隔间的效果呢，它看起来就第一个它穿透感够，好，那它又有非常好的一个质感在，而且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它在后面的时候又加了一个所谓线帘，啊，当我们在这里面用餐的时候，你可以看到线帘它是隐隐约约的在一个波动的一个效果，啊，这个对一个用餐气氛也是非常的好。好，那至于在这个小布区，它的隔间也非常有京都的味道。对，它做的就是用一个所谓的隔栅的方式。那它在这边的用餐区块呢，它其实非常的有趣。它的隔栅区块呢，它总共分了3种一个隔间的效果。第一个它是一个透空的方式。那第2种呢，它在里面还有加一个所谓喷砂玻璃。那在第3种呢，它在里面呢还加一个所谓镜面的效果。同一块隔栅用不同的这个衬底的材质，有不一样的效果。对，那看起来效果完全不同。而且它的隔栅跟家具的选择也有搭到哎。对啊，它隔栅的效果之后，你看到它椅背，还有它的灯具的一个挑选的方式，哦，都跟我们的隔栅的一个木纹的那个纹路啊，都非常的一个融合。这个真的是呈现到一个所谓京都的一个那个风味在。对，有点那种斑驳，有点怀旧的复古味道。它是里面最特别的一个地方呢，我个人觉得是说，像它的墙壁面啊，它用了一个砂岩跟一个木条去融合、去结合起来，很特别，砂岩搭木条。对，而且呢，它的砂岩跟木条的融合呢，我们可以在看到这个空间里面，它有圆柱状的，在平面的墙面也有做，所以它整个去把这整个空间呢，利用这个砂岩跟木条呢，在所有墙壁面呢，这样子去做一个融合的一个设计的概念。还蛮有味道的。对。现在大家应该可以一目了然，到底什么叫炉端烧了哈？是的，在我们的身后呢，我们现在就可以看得到说，师傅呢，所谓炉端烧就是师傅呢，他直接在我们的面前呢，直接做一些烧烤的动作，现场料理给我们吃。对。那在现场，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说，它包含到一些非常新鲜的食材啊，呈现在我们所有顾客的面前。哇，很棒哎！就是当天怎么样新鲜的食材，我都可以现点现烤。对，可以现点，然后请师傅呢在我们面前呢直接烧烤给我们这样子。哦，好有意思哦！这个炉子一直到这个吧台，其实让师傅跟我们之间是零距离的哦。是的，这就是能得我们所谓的炉端烧的一个特色。对。那在这边呢，我们也可以看到说，它其实运用到非常多的一个所谓原木。我们看我们在用餐的这个台面呢，它是用了一个非常厚的一个原木当做我们的一个桌面。那在师傅我们所谓炉端烧那个墙面背面呢，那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到，它也是用了一些原木去雕刻出来我们今天所谓的菜单。OK。是的。它可以随时替换，对不对？对。哦，所以当季有什么食材，其实你看一下墙壁上我们这个小板子就可以知道了。是的。各位观众朋友，看完今天羚羊设计师介绍这个餐厅，其实有的时候如果你没有空飞到日本去，可是你又要想品尝道地的日式料理，像是烧肉啦，像是炉端烧的话，今天这个餐厅会是一个蛮不错的参考哦。是的。谢谢羚羊设计师喽。谢谢。